哇塞，兄弟们，这边水更美哦！你们觉得这里面会有鱼吗？挑战在地图上随机找片水域，看能钓到什么鱼。先来看表。老规矩啊，我们还是选取离它最近的一片水域，就这个。这是池塘还是河呢？就这个地方了。哎呦我的妈！走，我们出发。哇靠！钓个鱼还有点费鞋啊，你看。我太难了。河的方向应该就在前面了，就是不知道有没有路啊。我们先去找一下。广西的山还真挺别致，到处都有。哎，好累啊！地图看着不远，其实这个路好绕，已经走了快10分钟了。别说，钓鱼还是挺减肥的哈。哎，快看，到了啊！哇塞，怎么还是蓝色的水？走走走，我们赶紧去看一下。哇塞，兄弟们，看这是个什么神仙地方？看看，蓝色的水域，你们见过吗？走走走，我们赶紧找个地方下竿。这一块都太浅了，看中前面那个地方还是深一点，我们去前边看看吧。哇塞，兄弟们，这边水更美哦，看看。你们觉得这里面会有鱼吗？今天我们拿一支6.3米的杆子啊，因为这里水比较清，也有点深。线组搭配是 1.0 加 0.6 3号锈。找底打窝，然后再开饵，3部曲嘛。走你！来了啊，开钓开钓！今天我们用的钩子比较小啊，3号锈，因为一般这种溪流里的鱼嘴巴不太大，我们先用小一点试试看，看能不能检测到新品种啊！来吧，还是先把频率打起来啊！哎，来了，中了啊！第1条，哇，就是有点小啊，看看，红色的尾巴，这个鱼还挺漂亮啊。后来查询才知道，这个就是西南三泉里特有的刺尾鱼，据说这种水质可以卖到200多一斤。哎，顶了，来吧，鱼还挺多啊，还是你。这种小鱼是只能长这么大吗？感觉力道还可以哎。来了，还是你，中。又来了个新品种，也是这么大。钓了一会儿才发现，这里好像是个小鱼窝。哎，这个漂亮！哟哟哟，来惊喜了吗？哎，完了，我这线很细，千万不要跑啊！哎，完了完了，我这不敢使力呀！最小的钩子，0.5号锈，早知道之前就不换钩了。这种情况我们不能着急啊，只能给它慢慢耗。不然它稍微一发力就跑了。哎，应该差不多了。来吧，过来吧你，看看是条小李子啊，还以为是什么稀罕鱼种呢，还有留半天，真的是。哎，你看它这个嘴巴是怎么回事啊？来了，又是小的，把钩换大后很多口都抓不到了，
而且一直上的都是这种小鱼。算了，今天咱们就收了啊。这种地方的话，因为水太清澈，可能还是晚上来钓比较好一点。看看今天的渔获啊，这种小鱼比较多，红尾巴的，扁嘴巴的。虽然今天的收获不多，但是在这样的环境下钓鱼也是一种享受了，对吧？走吧，都长大一点再来。